1949年，国民党意识到了当时全国局势上下不可逆转的覆灭命运，而随着解放军进逼重庆，蒋介石也被迫决定由重庆撤退。也就是在仓皇落跑的同时，渣滓洞这个混合着崇高和卑劣的地方，记录着忠贞和背叛的地方，注定难逃在历史改写之前一刻的劫难命运。而这一天，离重庆解放只差2天的时间。吃饭，放风，但此刻，国民党守卫的丝毫变化还是引起了他们的注意。以前呢，铁屋的枪啊是放在里面的，在里面。但是那一天呢，铁屋的枪啊是背到外面的，外面插了两个手枪，穿着筒靴，都来了几个黑白生平上没看到的管理员。哎呀，大家都知道了，那个时候可能是我们流尽最后一滴血的时候了，开始大屠杀了。当日晚7时左右，天刚刚黑下来，一辆中型吉普驶进了渣滓洞。10多分钟后，第一批被点名的革命者以转移为由，从不同的牢房带了出来。和傅伯庸同在一屋的刘石泉、何伯良被提了出来。刘石泉说：“我是华云山的炊事员，我到前面去，我给你们煮饭哈，把饭煮好了来欢迎你们。”何伯良说：“我是安盛公司的经理，我出去给你们办席桌，你们很久啊没有打牙祭了，把你们呢、大家请来吃一台，我招待你没有问题。”何伯良、刘石泉，他那个从我老婆里先提出去。随着一批批革命者的离开，大家发现，被带出去的人，国民党都是有选择性的。有斗争经验的狱友内心涌起不安。快到深夜了，大家都没有睡意，直觉告诉他们，国民党开始行动了。在这个所谓的转移谈话的过程当中，这个渣滓洞感觉不对啊，对不对？感觉不对啊。所谓的转移就是说换个地方去关，那么我就把东西带走，东西别带了，东西别带了，那边都有。哎，怎么那边会有啊，对不对？这感觉奇怪。这种奇怪不仅仅是转移不让带自己的东西，更奇怪的是转移为何是在晚上进行。此刻大家判断被带出去的狱友可能是遇害了，而实际被带出去的狱友就在不远处的松林坡刑场被枪杀。由于渣滓洞枪杀行动开始的较晚，枪杀地点路线远，行动缓慢，直到深夜，渣滓洞提出3批共20多人在松林坡被杀，狱中此时尚有100多人。而这次枪杀事件的幕后指挥者就是渣滓洞所长李磊。到了晚上不到9点钟的时候，这个渣滓洞监狱就感觉到像我这么杀起来以后，杀到天亮都杀不完了，一批批的，对不对？杀了以后还得埋，对不对？还得挖坑，对不对？就像白公馆求援说，我这边人太多了，你们能不能，因为渣滓洞监狱屠杀开始的时候，白公馆监狱屠杀开始的时候，这个只有这个不到40多个人呢，已经不到，对不对？这个说你们那边人少，还剩那么10几个，你们先过来增援我们，我们一块把渣滓洞处理完了以后，再回过头去处理白公馆。所以说晚上9点钟左右，白公馆的枪手全部集中在渣滓洞。最后大家商量，一批批拿出去打太麻烦，干脆把全部集中楼下，咱们拿机枪给我扫，对不对？这样能够保证完成任务，因为当时给他们任务是12点钟以前必须结束任务。但是那个时候已经是9点多钟，还有100多人，你让他一批批杀哪杀来急啊？最后大家商量完了以后，可以。
由于改变了分批屠杀的计划，看守们以转移办移交为名，将男牢的革命者全部集中在楼下1至7号牢房，将女牢的革命者集中在了楼下8号牢房。8个牢房楼下一下塞满了，每个牢房里面就站了2个提美国那个卡宾枪啊，卡宾枪牢房一个门口啊站2个人，都弯把站起站一排，大概有30来个人站一排，都提着卡宾枪。每个门都上到锁了，全身没一丝装备的，手拿着铁把子、冲锋枪，腰带上啊子弹盒啊，胸部上挂满了的子弹盒。面对突如其来的变化，被集中起来的狱友们已经察觉到形势的险恶。面对着这些荷枪实弹的陌生面孔，大家都静静地站在门口等待着。猫头鹰吹一声口哨，在这个时候口哨一响，枪声大作，每个牢房的门口都有一个特务，从那个走廊的那个上面的走廊上对着那个门洞不到1公尺，从那门洞里面向房间里面乱枪扫射。大家站起来倒起来，这些对，比如说逃命是想逃命，那个逃法那都是说。你门都是锁好了的，他站在那个走廊上，从那个门洞里面来对着房间扫，那是百发百中了嘛。那个站桩是汉桩得很。大家就呼口号哦，唱国旗歌，打倒国民党哦，打倒蒋介石哦，呀是天地有正气哦，站住，共产党万岁，毛主席万岁，呼口号。在这种乱枪齐发的情况下，那么楼上转移下来的同志啊，他们有的是站着的，有的是坐着的。我当时呢，跟其他的房间男友啊，我们是睡着的，所以站着的同志枪打起进来呀，打中了胸部；坐着的同志枪打进来，打中了头。我睡着的就没有被枪打中。孙仲由于躺在地上，躲过了平射进来的子弹，突然而至的大扫射让猝不及防的同窗狱友纷纷中弹，倒在了他的旁边和身上。特务在门口呢，打完了一梭子弹之后，那个一梭子弹你抓住不放的话，他一下子打光了啊！打光的时候呢，你都倒地了，他马上又换上把这个子弹盒空的嘛，要脱下来，把胸部上的子弹盒又换上一个，在换枪的当一个过程了嘛，啊，换了子弹之后又杀，这样反反复复的几梭子弹，叫乱枪扫射噻，哪里有人动就在哪里打。第七牢房的傅伯庸此时站在牢房门口的边上，与门外扫射的枪口形成一个死角。此时他身边的张学云冲上去准备抢夺正在扫射的机枪。我在那个死角，在那那边左边，我们牢房的那个叫张学云的一把，他就把我拉在他的背后，射弹的背后，他去躲枪，但是他的西那个轻机枪啊，那后头有个呱呱，那闸子门呢就能够宽的，那呱呱呀，
过不进来，拉不进来，他都机枪没夺得过来，他就打死了，打死了，将军倒在我身上，张秀英还是我的救命的一个人走。此时，躺在第三牢房地上的孙仲看到新四军排长李泽站在牢房的角落里躲过了机枪的扫射，寻机也要夺枪。他从左过，一步跨进出来，抓住了那个刻在门洞上的那个枪管呐、啊，他是冲锋枪啊，他用衣服做掩护，抓住枪管，从门洞里面要夺那个枪，因为枪要夺起进来嘛，那就是他的武器了嘛，是吧？但是这个枪打的时间过久啊，枪管烫手。那个门洞很小，子弹壳很长，卡住了门洞。李排长夺枪没有成功，手松了，手一松，特务就顺过枪口，就把李排长。然而这大屠杀没有准备啊，有的人哭着都往地下躺啊，对不对？那么有三个同志，何雪松、胡作霖、张雪莹这三个人，在三个不同的牢房里边，听见枪响以后，胡作霖就一个劲儿地冲到门口去，用自己的身体死死堵住机枪。这个后来在清理现场的时候，这个、胡作霖身上都全部打成蜂窝状了。对不对？这个张学云冲到前面，抓住敌人枪筒与搏斗，想把枪给拉进来，但是又拉不进来，那个横条木头，对不对？那么这三个同志在三个不同的牢房里边，这种英雄的壮举，掩护了一些人身上没有中弹或没有打的要害部位。在三四分钟不间断的扫射中，不同的浴室中不断有人冲出来夺枪，同时也不时传出打倒国民党的口号声。毛头鹰觉得这个情况啊，会很特殊，还各个都有些人合作，还敢于夺枪，他吹了声口号，前面停止扫射，一律转到后窗去，向前门的四个开枪，方向一发生变化，那射击的目标都不一样了嘛，那各个头从前面打一枪打不到。从后窗去打，就成了射击目标了。在后面，机枪又从后头，靠，后头枪支又打进来，机枪朝着牢房的，基本上鸦雀无声了。在经过前门和后窗的两轮扫射之后，八个房间基本上没有动静了，偶尔传出呻吟声。此时。李磊又指挥枪手们子弹上膛，踹开狱门，对躺在地上的每一个革命者补枪。躺在不同牢房中的孙仲和傅伯庸不敢出声，他们被压在了牺牲的狱友身下。把牢门打开，到屋子里面去，每一个人要补枪。特务从墙角上开始检查，就是每个人对着脑袋，空。沿着房子检查一圈，打了一阵乱枪，每个人呢、啊、都不一两枪三枪，这里嘴巴的吐气蹦，这里还在脚还在撑空，又打起来打。走到我的身旁，我是听到头上枪响，枪打在墙上，狗子弹从耳门子抽耳门抽头发打过去，没打到我的脑袋。他突枪的泥沙都落在我的颈子上，落在我的头上，我继续不动。第三牢房13岁的蒲小璐，因为骂国民党军官是法西斯，被当成小共产党抓进了渣滓洞，在两次扫射之后幸免于难。此时。狱门打开，枪手进来补枪时，胡小璐终于忍不住向门口跑去。毛头鹰开门的时候，小朋友沉不住气了嘛，
他从那个油锅啊那尸体堆下他要站起来了，他推开车屋他要想跑出去，那怎么行呢？不可能的嘛。毛头鹰撑住他的魔爪，就把蒲小璐的后颈窝的衣服啊抓住，就把小蒲小璐提起来，一下子摔倒在三老师的屋中间，举起驳壳枪就打。蒲小璐没受伤了嘛，这时候你想跑跑不掉，抓起来一摔又倒在地下，毛头鹰就用驳壳枪就把他打死在我的身旁，他的脑浆和鲜血就冲到我的脸上，冲到我的身上。当枪手打开第八浴室时，两个年幼的孩子简雨之花和苏菲亚正哭着在尸堆中爬来爬去寻找母亲，身受重伤的罗娟华挣扎着向孩子爬去，想用自己的身体把孩子护住，然而当他艰难地移到孩子身边时，面前的冲锋枪对准他们打了满满一梭子弹。那个儿子吧，穿到树根，他说穿到树根，哎，好恶毒啊！是啊，你遇到你打不赢他，你杀不赢他，你啷个做？堆上铺板免税，那个门啊它实在是包的干柴呀，放的汽油打湿的口袋呀，淋上汽油放火烧房，楼板上着火了，楼上烧起来了，它焚尸灭迹了嘛，门框燃起来了，后窗啊也是燃起来了，二牢门大牢门全部都上了锁了，这样子就走了。这个时候张之洞呢只有火烧声噼噼啪啪的，浓烟滚滚大火冲天了、就是空气啊，哎呀，窒息，火越烧越猛，那个浓烟啊它先是还很高，后来越烧越矮，基本上啊没得氧气呼吸了，就是那个烟子很呛人，眼看呐、要遭烧死了，呛呛的呛，好像把人都哎呀呛死了。正艰难寻找逃离出路的孙仲，此时发现了在后窗角落里还有一个受了伤的华云山游击队队员，他枪打中了肚腹，
打破了，肠子鼓起出来了，他还没有死，啊，在那个情况下，我就过去救他，我就把他的肠子啊，按进肚皮，把衣服裤子拉过来，跟他包扎一下，但是包扎不成功，拉不过来，结果流血过多，这个肠子鼓在外面的游击队员，最后还是牺牲在牢房里头。躲过大难的孙仲发现自己没有受伤，他用力踹开了已经燃烧的狱门，冲了出来。这时他看到了六室中有人移动，却被燃烧的窗户挡住，逃不出来，就把第六牢窗啊打烂了。刚刚打烂就出来一个原来关在第一牢房的肖司令，是国民党的肖明阁的，他叫肖宗鼎，他从第六牢房的窗户里面爬起出来了。第二一个就是华云山武装暴动的啊，叫刘汉卿，他也出来了。其他狱中的幸存者也从尸堆里爬起来，打烂燃烧的狱门，相互搀扶走了出来。大家集中以后又去每个牢房寻找是否还有生还者，最后大家集中在了一起。全部集中以后怎么办，对不对？不能从门口出去，怕门口有人呢，对不对？后来大家突然想起说，赶紧他把墙推了，对不对？因为张家宗后面的有一堵墙是在十月份左右，哎，八九月份左右，这个下大雨被冲垮的。闸子洞西北方向的围墙在八九月间因下雨被山洪冲垮，由于狱方怕请外面工人来修理暴露关押的政治犯，同时也不愿意花钱，就动用狱中的政治犯来修理围墙。铁夫啊，他不敢到外面去找工人来补墙，他一个省钱，另一个啊，他利用这些政治犯的劳动力喊他们自己来补。说当时夯的时候，大家都边夯边作诗，说我们这是筑墙自围啊，所以有意的把夯得很虚，对，也不是夯得很实。说当时说这块东西我们可以把推倒，推倒围墙可能还有一线生机。活下来的狱友集中起来，用力把围墙推倒，往外冲去。但是在这个火光啊映衬之下，正在撤退的刽子手啊就发现了有人在跑，于是又开枪扫射。闸子洞院墙外面的枪响了，机关枪在扫射，有人发现我们闸子洞有人越狱从缺口冲击出去，他发现这个现象，架着机枪封锁缺口。刚刚打开的缺口又被机枪封锁。这时有战斗经验的万县地方的国民党保安司令肖忠鼎告诉大家如何冲出缺口。肖司令说，机枪要打一声停一下，你听我喊冲，你才能够冲，你不能够乱冲。肖忠鼎啊，他就忍耐一下，让顶装子弹的时候他跑出去了。我这个时候跟着肖司令一步跨就出去，我就从山上跑，我想啊，兵分几路啊，免得被敌人一下子包围。我是从山上跑掉的，肖司令是从沟沟里面跑掉的。利用换子弹的间隙，站在缺口前面的难友冲了出去，却引来了更密集的火力。后面的难友们已经没有办法突破了，于是开始寻找其他的逃跑路径。一些人向茅房跑去，但是枪手的扫射也跟了过去。顶端起枪在那茅房里面呢，又对着那个粪口又打，打死了好多啊，十个人哦，十个人打杀九个，还剩一个张彻侯，他是九个下面的一个，他挨了好多啊，他挨了11枪，11枪就没打到他喉咙，打他其他地方，
说张彻侯啊，他也可能脱险了。盛国玉也向茅房跑去，但是在途中摔断了腿，挣扎着爬到厕所躲了起来。跳厕所去，厕所都有个狗狗啊，都是男同事洗澡的一个冲水那个狗狗，啊，我心里都想，管那个啥子，你打死我哈、啊，你救我的话，也说你，哎，做了好大的善事。盛国玉啊，他跑出来呀，跑到哪里啊？跑到就是厕所那个粪坑头里，他很慌了，在那很粪坑头啊睡到起，敌人呐枪扫射的时候啊，对，也对着盛国玉打了两枪，认为他遭打死了的，啊，盛国玉就敌人慌里忙张的，说盛国在潦草里面。此时的盛国玉一直发着高烧，在厕所中又经历了一轮扫射之后，高度紧张的他晕了过去。厕所与缺口都被枪手封锁，无法逃生。傅国庸突然想到有一个地方或许可以成为逃生的出口。我问到大理石时候，敌人没发现我的大理石，大理石里去用扁担黑去一敲啊，他说我才30来岁个嘛，30，把楼板敲快了一点快，再用气力一敲，第二块敲了，两块，我就跳下楼板了。我一跳下去，没得，就几分钟，又来一个，哎，他自言自语的。他说：“耶，他说是哪一个啊？哎，比我啊还跑得快一点的。哈，我一听口音，平常放风啊，就经常。他说我隔壁的，刘汉卿屠杀这晚上啊，他呀也在那个牢房，他还我把他一撸死过后啊。”他一点伤都没带到去，我说你个狗东西，我说快点滚下来，滚下来，刘汉卿，好，老刘把他跳下来，好，我跟刘汉卿两个，我们两个在那水沟头，我说200-300人咯，一个其实打死完了，我说只剩我们两个咯。傅伯庸和刘汉卿怕被枪手发现，静静地躲在水沟中。第二天清晨，盛国玉在厕所中被两位老人发现。清晨的歌乐山恢复了往日的宁静，而对于所有经历了不平常一夜幸存下来的人们来说，这是一个不可磨灭的记忆。在水沟中躲了一夜的傅伯庸和刘汉卿，在大屠杀中成为幸存者。我说我两个是火种，接着下来为您播出中国电信天翼特约之《腾飞中国》，建国60年纪事。